好，大家好，今天又来到我们今天要做直播的时间。那今天呢，要跟大家谈什么呢？我就针对最近跟一些业者还有一些学员讨论到的事情，那跟大家做这个初步的分享。那首先先跟各位讲一下哈，因为环境的关系，我就从即日起，那从我这边做直播的或者是受访的一些来宾呢，就会在我们这个小型的那个数位摄影棚来做直播。那首先呢，我先跟各位谈一下，待会如果你们看到有一些或者我听到一些我所谈到的问题，如果有问题的话，你可以直接在底下留言，那我会请我们的小编协助我来回答各位问题哈。最近大家或许会遇到一个问题，就是大环境大家都在叫不景气，但是似乎也是有不少产业能够获得到不少的订单啊，或者是客户的采购。那差别在哪里呢？我们大概看一下哈，基本上最大问题是在于说市场的需求，需要的东西是不是符合市场所想要的。那首先我先跟各位探讨一下，就上次有跟各位提到说，你们可以适用着网络一些数据、一些统计分析的资讯，来达到你自己想要知道以及网友想要知道的内容，甚至一些数据。比方说，很多人想要做跨国的市场，也很多人想要吃女性的化妆品市场。那它两者差异在哪地方？我们大概可以区分一下哈。其实现在的商品已经不是以价格战为取向，现在也应该慢慢锁定会变由大众市场变一个小众市场。怎么说哈？各位或许可以从一些现在目前市面上热门的商品看得出来，他们似乎可以从一些功能性以及效能性去取决它的目标市场的客户。打个比方哈，现在目前市面上有一些不错的商品，它会强调功效，但功效呢，在消费者还没有使用的过程的之前，他无法去取得这样的资讯。那你如何让业者或者让消费者可以认同你的商品？你可以从底下几个方向来看看。比方说，你有你不错的好的商品给客户使用的时候，他有不错的见证，我都会建议你，如果可以的话，你们可以让你的客户把你的商品的使用方法，还有使用的感言，运用网络的照片啊，或者影音啊，甚至分享的内容，提供在你的粉丝团或者你的官网上面。那你不要小看这个小小的动作，其实它可以扩散的点有蛮大的一个变化性，在于说它是在网络上我们经常讲的所谓的长尾效应，这是一些媒体所不能够取代的。这也是我在跟客户在分享的时候，希望他能够投入在这个部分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在于说，如果你的资讯、你的内容是可以长期累积在网络上能够被找得到的、看得到的，这都是机会点。好，首先我们大概来看一下今天这条讲内容。刚好这边有准备一份现在国内的那个知名的厂商家电业者帮我们做内部的教育训练，我把这部分的资讯也跟线上的朋友来做个分享哦。其中一个他就讲到就是网络营销的趋势跟数据这个部分，在上次有跟各位提到，就是说你要知道市场的需求点，可以从网上的工具方法可以得知。但是这样有个问题就是说，大家都知道网络市场很大，那如何在这个茫茫大海当中取得你要的市场？其实可以从几个方向来看哦。我个人就很喜欢去做这个小众市场，然后比较没有太多竞争者的模式情况之下去找。有几个方法你可以试着看看。从上次说那个数据里面，你可以看到你要的内容、你要的族群，他们的使用行为模式。比方说，喜欢吃辣的人，他有几个特征。第二，你会发现他看到红色辣椒会非常的兴奋，或者闻到那种麻辣的香味，他也非常的兴奋。这个部分可以从一般的生活当中的小细节去观察得到。这就是说我们所提到的，你观察到你的市场之后，你去发现他的行为，去倒推回来在市场上面的客户是不是也运用这样的同样模式去找你的商品。那或许刚刚所说的那个都是可以直接看到，但是不一定在网上闻得到。你怎么做出的效果？这个我们大家看一下哈。我提供几个工具给各位参考一下。
有一种生物，好，它是一个硬科的东西，它本身是属于在大型海洋的生物当中，它这里经常会附着在比如说鲨鱼啦、红鱼啦或者金鱼啦、海豚、海龟等等那种大型硬壳的硬骨类的鱼类当中，它随着这些生物会到处游走，那也在这个同时呢，它也吸收这个主要这些金鱼或者海豚它们所吃下的鱼，它会跟着吃。我为什么会举这个案例哈？其实就像刚刚所说到的，当你知道客户这种行为模式，你或许没有办法去直接去 touch 到这样的客户族群，你可以利用这种方式，比方说很多的试吃会，很多的美食街，它上面你会发现到几家店家为什么有几个业者他就排队排得很长，那有些业者的店面就是冷冷清清的。这也是为什么说从网络上观察数据跟在生活当中观察数据的情况是很雷同的。就如同我刚刚讲的案例，我是希望能够告诉各位，就是说，就像刚刚说吃辣那个市场一样，当你色泽视觉能够引起你的目标族群去注意到的时候，这个东西是可以你去吸引你更多的潜在客户出来的一个方法之一。然后下一个哈，我再跟各位提到，就是说，有时候同样的方法，因为不同的商品或者是服务，它的变动会有所不同。第二个就是因为有些是时事的问题，不同的事件当中它也会有所变化。最重要的一个就是时间点，如果你把整个市场当做一个Y 轴一个 S 轴来看啊，随着时间的转变，你这个 Y 轴它的数据也会有所变化。这差别在哪里哈？比方说，一样商品在台湾，比如在夏天是很受欢迎的，可是可能在夏季的时候可能受欢迎，但并不代表其他国家在这个时间点受欢迎。这时候有时候根据当地的文化民情，甚至于流行趋势会有所差别，但重点还是在那个时间点中。所以我会希望，如果可以的话，你可以把你的商品看的几个，比如说这五个项字5个 section， 第一个有关于你的商品服务，第二个有关于事件，第三个有关于时间周期性的问题，第四个有关于国家地区性，第五个是流行或者潮流带来一个变化。从这边你可以慢慢观察出，哦，原来这个差异点在这个地方。那在下一个部分，我再跟各位谈一下。其实，大家知道这个网络时代，大家会去探索、听取市场的声音。那其中一个很重要的点就是，行销人经常就是要换脑袋。那有几个关键点哈，就是说，除了请听到消费者他的那个声音之外，其实有些消费者声音是他不会告诉你的。这些方法你要得知，可以从他的网络的行为、网络的互动性、网络的参与度，甚至于在实体的商品过程当中，你可以得知到其一。其二，就是你的创意跟想法，可以的话，可以尽量让自己有跨界的思维，这缺一不可，因为你的创意跟你的跨境的部分，其实就是我们所谓的异业结盟，它一结合起来，这种思维模式可以创造下一波新的商机点。那第三个就是说，大家会认为社群行销力量这威力很强，但是我会建议各位千万不要愚弄乡民，那也不要去小看这个社群的力量，就如同这2天非常夯的那个国际版的那个社会事件，联合航空的事情，那这个也造成可能一个单纯一件，不管今天我不是站在哪个立场来谈这个事情，就说它单纯一件处理事情处理不当，但是却引起了一个整个国际之间一个反弹的声音。那这也影响了，听说今天新闻也报了，中国大陆地区的乡民呢也一致的抵制在中国大陆地区的联合航空的班次，以及参与他们的那个搭他们的班机，也开始在做抵制。这个东西是变成一个很大的国际事件。那接下来就是如果你在操作这个商业的模式的情况之下，如果它是一个很好的使用者界面，好的使用者界面呢，可以让你的客户缩短脑袋瓜跟口袋之间的距离。意思是什么呢？就是说，当他脑袋决定判断要跟不要的时候，这个可以很快速的就让他的手伸进到口袋，掏出钱来购买你的商品。这是好的使用界面可以经常带来出不同的结果的好处。然后第5个就是想办法让你所得到的数据变成黄金，因为你的客户在过去你可能没有办法去掌控很多的资讯，但是在网络运用时代的情况之下，你每个使用者他的足迹你都要去追踪到他，因为追踪到他，你可以知道他的行为跟他的喜好跟他的兴趣之后，当你的数据越来越多，它是一个很棒的数据
做决策也好，做决策，还有就在做量化跟质化的部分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参考依据。最后一个呢就是行销人呢是网络的人类学家，这是我一个观点哈，因为让你自己随时保持对于网络上面的事情的好奇度。这有个新鲜点就是你随时发现到不同产业、不同领域有新的事物发生，或许可以激起一些不同想法的火花。这是我在这边跟各位分享这个6大点的东西。那再接下来我看一下哈。我这提供一份那个资诚联合会计事务所，他们之前有公布在去年的部分哈，他们觉得整个大环境有一些变革，那其中影响几个消费者，全球零售消费者市场4大变革。第一个就是说实体的店面已经开始在转变了，这是很大的重要点。第二个就是行动商务，大家都知道这是个趋势，但是差别在哪里？在于说现在，即使我现在接触到一些客户，他除了零售商品之外，他有一个商品很吊诡的问题是在于，传统产业在找寻资讯的时候，因为现在大家叫人手一机，即使连传统产业他们在找寻资讯的时候，他们也会善用这个所谓的手机的模式来找这方面的东西。那第三个社群网络的普及化，这个大家都知道哈，这个普及化，但是其实现在消费者他掌控这个所谓社群的控制权，而不是业者，所以在这个社群的区块经营，你不要想要去掌控到这群消费者，反而倒是你是掌控他们的资讯，不是掌控他们的行为。这是跟各位小小分享。那最后一个呢，就是人口结构转变，在统计处在上个月吧，他已经说了，台湾已经正式迈入老人社会，就是现在平均老人的比例已经正式迈向大陆年轻人的比例了。那或许有人比较悲观下一代的问题点，那就如同前阵子跟一些学员在讨论说，其实这另外一个商机，代表现在所谓的婴儿潮这一段这个时期的民众的一些市民，他们现在网民，他们也开始有自己经济能力，可以投入到网络上面的消费等等。好，已经不是我们大家所想象的，就是都是年轻人的市场在使用网络这一块。好，我们再讨论下一个哈。也因此，那现在目前我就把刚刚说的那个，待会提供几个讯息，你们或许如果在电脑前面或在手机，也可以用手机找哈，几个关键的工具可以协助你得到一些资讯。然后在这边呢，我希望提供给各位一个小小的想法，就是说，我们有实验过几次哈，在网络上面要刺激消费者去做消费的时候，往往在你的商品，在你商品的描述图时，你在购买那个按钮键，如果是红色的话，再强调一次，如果是红色的话，它被点击的几率会胜过于其他颜色。如果你是红色的话，点击率会胜过于其他颜色。还有一个就是文字的描述，购买跟立即购买，我们也做过A/B test 的实验。你如果上面所强调的是立即购买，它被点的几率会胜过于购买这2个字。这是在颜色也好，在文字描述也好，这些小小的一个动作都会影响到你的消费者是否决定进行商业行为、进行购买的下一步骤的一个关键点。好，那我再分享下一个机制，就是说，我自己感觉这样，后来发现到做行销只做2件事情，第一个就是想办法让消费者快乐，第二个就是想办法让你的帮你的消费者、帮你的客户解决掉他们痛苦跟不快乐。其实你只要解决这2件事情，你的行销的机制就会自动被产生起来，这是我自己发现到的问题点。那你要勾勒出行销的这个 cycle， 你可以试着由我待会所提到3件事情、3个步骤来进行。第一个就虚构一个故事，当这个故事的时候，开始有人相信的时候，这个系统就会导入你的购物的你的行销的生态。我在这所谓虚构一个故事，不是叫你去编写一个假的事情，而是你把它描述成一个情境之后，那当我们人在描述一个情境，不管是就像我现在在讲故事也好，或者是把它拍成一个影片也好，搭配的音乐那个情境，
当观众融入到这里面来，开始人相信你这边所构思的故事情节的时候，有人相信这个 cycle， 他就容易就进入到你所勾勒出那个画面跟那个情境里面。这个画面最终就是你希望你的商品能够被消费者给接受，这是我提供给各位一个小小的参考点。那这也就因为如此，所以我们的商品经常就会处理刚刚所说的那两个问题点，不是我们的商品，是各位你们自己商品，你只要能够描述一个情境，是你的客户他遇到某些族群，某些特殊族群，他遇到一些问题点，遇到一些麻烦，但是在这个麻烦的情况之下，你的商品刚好可以解决他的某种需求或者欲望，或者解决他的问题点的时候，这个时候你的商品的功能会被加分，不是特别强调你的商品有多好有多棒。好，这是我们在处理这个在勾勒这个 cycle 的时候常会遇到一个问题点。因此在平常的时候，不管你的商品在网络上面，在实体通路，在电视，在平面媒体，在户外广告，如果你的商品可以有机会去增加曝光点，而且要注意一个问题哦，不是因为曝光而曝光，而是曝光是有循序渐进，可以导引到你自己的门市、你自己的网站，或者你自己的官网，或者拿起电话打你公司的电话去跟你做接洽也好，这都是有相关联的。那当然，平常在做故事，你们在公司在经营的时候，你们可以把你的公司的背景、历史，甚至一些做一些公益活动啦，一些event 事件啊，你们都可以陆陆续续对贵公司有帮助的，可以呈现在网络上面，当然也可以呈现在其他媒体的当中。好，我再整理一下刚刚那个简报资料哈。那刚刚有说过，既然要用了这些公司的形象来做的时候，那你要考虑到你是否有足够的功能跟客户的预期的效果，这都跟你之前商品的规划有循序渐进的。不要说只要上网只想卖东西，这是我觉得蛮困难也困扰的一件事情。好，然后再下来就是，如果平常有些人帮你做代言，这些代言不一定要是知名的，他是对你商品有加分作用的人，而且跟你所销售的对象是有正面加分的族群。好，你可以请这样的人帮你做代言，不一定要，我一直强调，不一定要是知名人士，但他绝对是在这个领域是被肯定的人来帮你做这个代言工作。然后再下个步骤就是你的商品包装，我不懂设计，我讲的商品包装不一定是那个设计美观的那个设计，而是说你这个商品设计成是属于消费者他心目中，我就是要这个东西那种感觉，它有功能性，有美观性，也有实用性。这个就取决于你的商品是属于哪个类别，你自己来定义它。那另外一个就是想跟各位分享说，你们是可以善用所谓的异业结合，这是我在辅导一些业者的时候，经常是喜欢采取的策略之一，就是我们虽然不是不同行业别、不同的商品，但是我们的目标对象族群是同一个目标族群的，你尽量找这样的业者来合作，达到3赢的目的。那3赢呢？你赢，你的异业结合的对象赢，消费者也赢。这是我希望能够在这个行销的部分能够提供这个小小的建议给各位。再下来也是最后一点，就是很多人认为行销这个事情是行销企划单位的事情，是老板的事情，是高层的事情。其实很重要的就是全民动起来。我昨天去某家业者，他是传统业者，那后来我们在合作过程当中有遇到一些困难点，困难点不是在技术，而是在沟通上面。后来昨天跟他们高层约高层碰面谈的时候，才发觉到很多讯息在底下并没有传递到上面去。那所以我也做一个大胆的假设，那告诉他说，我可不可以直接跟你做对话，我们把真正的问题给提出来。那在我能力范围可以处理的情况之下，我尽量把你问题解决掉。那相对着你也必须要配合我。我的目的不是说不做事情，而是说你配合我一起把这样事情给完成。这是我在昨天那个案例当中，我尽量去跟客户沟通的问题点。后来发现一个很恐怖的现象，就是原来事情资讯没有正确的传达到客户手上，会有那么大一个落差点。这是一个当初在4、5个月前合作的时候没有考虑到的问题。那也因此，我也在这件案子当中，我自己检讨自己，如何在第一时间之内把这个讯息
给客户知道。那为什么会提到这个呢？就是说原来上面所想跟承办人员所做的事情是两回事，就这个网络行销案是两回事。那这也让我发觉到说，其实要强调不是要白纸黑字把事情写清楚而已，而是沟通的时候，你是否了解我的意思，我是否了解意思，彼此之间 repeat 意思这样的意识点，然后重复的告诉对方，让他了解原来我们彼此的意思是如此，这样的话才不会造成太大的一个落差点。好，那接下来我们再看下一个最近有人很喜欢在网上炒作爆红的事情，那其实我个人我不反对说可以炒作个爆红的事件，但是如果同样商品同样的事件一直爆红它的效益点我个人不认为那是一个好现象，因为你没有太大的商品力去满足消费者的需求，反而是你用话题性来去运作。但为什么我并不完全反对或支持呢？因为爆发性的目的是要让人家知道你，但是并不一定能够让人家对你买单，甚至于爆红的话题就有可能如果操作不当的话，也有可能造成一个所谓的负面影响。大概比方说某位不要讲出名称某位民意代表，某位官员他的助理因为在社群上面发出不当的言论，他原本可能是针对单一个事情，单一个他的主观的看法或者情绪的看法也好，发出的言论，但是毕竟他的角色问题跟话题性，他本来想要引爆，让网友去相挺他，去支持他，但是却造成两种很极端的观点跟立场的对抗。那到最后呢，不管支持他以后反对他的情况如何，最后下场是三输就是支持他的应该说他当事者退出这个游戏了，第二个支持他人也失去这个支持度了，第三个反对他的也没有得到好处，而且造成社会更大的一些对立的情况，这我个人是比较不支持的。所以当你要营造一个爆红的情况，我比较倾向就是说它是一个可能是好笑好玩有意义，而且重点我想跟各位一再强调，它是有长尾效应的功能的。不管你善用文字智慧的也好，或者是善用图片的模式表达也好，甚至用影片表达也好，这个东西都是各位可以去下功夫去努力去做的。那这个有一个问题点就是在于时间点就如同大部分直播都从8点到11、2点这段时间。那当然了，8点我是觉得可能还有点早，那因为就要避开来，你考虑到现在全台湾2300万真正上网人大概1000多万人，那你要在这个短时间之内吸取到你所想要的眼珠子跟内容，这你就要花功夫去咀嚼。那在我们一般正常的情况之下，只能专注到一个就算你会关注到直播，只会针到一个直播的内容或者一个内容，有一个获取资讯的管道的同时，你只有一对眼睛，所以你没有办法同时很难2、3个同时你都去看它，所以这时候你要取决你发生的时间点是否正确。这如同之前有业者问我说，他们在经营粉丝、在经营一个网站的时候，在发文应该什么时间最好？我个人看法比较客观的看法是，你先看你那个族群它的活动性会在哪个时段活动。第一个，先观察，然后去分析。第二个，它的活动，然后我们一般正常上班族也好，工作族也好，你的食衣住行娱乐的时间 life cycle 是怎么变化的，你抓对了，再加上大部分你周遭人什么时候会滑手机，什么时候会去上网找资料，这样行为模式大概粗略的抓到之后，你再进入这个市场，你所回馈到的回应会比较高一些。因此每次做不管好或不好，请你都把它做下记录，做下数字的记录，还有应该说分2块，一个是量化的参考表，一个是质化的参考表，这2个你会作为你在统计在做事情一个很好的记录点。然后你隔一段时间，比如1个礼拜、2个礼拜，甚至3个礼拜、1个月、3个月等等，做下记录，你就会发现那个 curve 那个 cycle 就会出来，你就知道下个动作你该怎么做了。好，那注意一下大部分的网友回应的时候，你不一定在第一个时间回应，尤其在社群经营的时候，往往会发生一个就是
能有抱怨式声音，可能有负面声音。这时候你试着让自己用不同的角度尤其如果说你是当事者的话，尽量不要去摄入到第一个点，尽量如果可以的话，就用其他第三者的角度来回应这样的问题点，因为避免到不必要的情绪化的字眼跟对应的模式出来，尤其在企业里面有遇到这种所谓的社群上面的那种负面的那个回应的话，尽量用这个模式来把它区隔开来。好，我再讲下一个在做很多的数据分析的时候，各位可能经常需要一些政府单位相关的资讯或资讯来补足你已知不足的部分。那在这边我提供几个网址给各位我把这个网址可以 copy 给小编，我发给他，让他直接在那个线上可以提供给各位。如果你有其他疑问，你也欢迎你可以直接在那个我们电视台的那个涂鸦墙下面直接留言，那我们同仁看到的话会协助我这边解决你的问题点。好，麻烦第二个网址，我请人把这第二个网址直接秀在荧幕上面，让各位看到。你可以利用这个网址去找到你所想要的资讯。稍后我一下传到那个 main 那个画面去。对，第二个以第二为主。在那个小编在处理同时，我大概跟各位介绍一下，它上面有很多有关于台湾相关那个景气指数的查询机制那我本身不是学那个经济的也不是学统计的，但是我自己会从这些数字看到一些台湾的各项领域的数字变化。尤其很好玩的就是新闻所报道的事情可能是个方向球，但是如果说你要真的客观去知道了解你的产业别跟这个所谓经济指数有关系，我觉得这东西我相信官方做的不是有什么造假那所以它是一个很好的依据来源。有时候做事情是要靠一些直觉的观点去做判断，但也有时候必须要靠一些辅助的工具来协助我们去做一些适当的判断。这是我自己在协助业者，也是我自己在常用在分析产业的时候一个不错的工具来源。好，我看一下小编这边弄好不 OK。可以上吗？你可不可以直接放那个画面当中？可能放在画面当中，可能对一些网友你所看到的内容会比较清楚一些。好，各位有看到那个有关那个资讯好，那我们再继续下一个。好，有了这资讯之后，你们就有空你们待会那个直播完毕之后，你们可以自己在这上去看一下这网址。然后我再跟各位分享一个网站，这是我自己常在找资讯觉得不错的资讯，就是政府资料有个开放平台，刚是一些经济景气指数的一个指标点，另外一个工具一个指标点是政府一个资料开放性平台，我也提供给小编，提供给各位。
这是国发会所不是这是政府资料开放平台，它可以提供政府很多单位，它只要一些资讯，当然不是立即的，它循序渐进，我不晓得分了几年计划，它循序渐进把一些资讯可以开放出来给民间或者学术单位做统计分析或者做查询的资料，你们可以把它下载拿起来用。影片上面可以看得到哈。第二个网站，它上面可以看到这样资讯。好，那我们再提供下一个哈。除了这个之外，还有就是一个 consumerbarometer.com 这是很多消费指数，不是讲消费指数，就一些消费者一些相关的一些统计数字。当然，它这个也有结合到 Google 的相关的统计分析报表出来的内容。那我先把这个网址贴给各位，让各位可以去有空的话可以上去看一看，浏览。我个人是觉得还不错。这是我自己在工作的时候，或者在辅导业者的时候，常会去使用到它的一些内容跟方向。好，我们再看下一个哈。在国内有一个知名的网站，也是我自己在运用的时候，我觉得也不错用的数据分析。它这是个鹰眼 eagleeyes.com.tw 它的当然它有付费版本跟测试版本，你可以先测试版本进去看一看。如果没有记错的话，它是提供国内10大电商卖的不错的商品，或者消费者喜欢哪些商品内容，你可以从这个网站去得知。那如果你真的需要它那个服务的话，一个月大概是2000块吧，2000块的那个资讯服务费用，我个人是觉得蛮值得的。那当然它提供了很多产业别的统计数字，哪些受欢迎，卖的价格多少。那量化好像没有，量的话我是不确定，但是它至少可以做出一个销售量的排名报表出来，你可以从那边去得知一二。那如果你想要知道更详细内容，你可以先加入他的会员，然后他会提供一个免费的账号密码给你，你可以先上去先看一下，好不好？好，我们再看下一个哈。还有另外一个网站，就是可能有一些网友已经在使用的，叫做 VPON。VPON 是提供台湾一些，除了台湾之外，还有就是东南亚地区蛮多统计数字分析的一些市场调查公司。那当然它很适合一些开发商或者一些广告主所使用。那我一并把这个网址请小编提供给各位做参考。我想问问大家，现在目前大家在线上看的影片、听的声音，是否会有不舒服的感觉？很不好意思哦，前几次因为这边环境还没弄好，所以在外面那边有空间关系会有一些共鸣的声音，所以可能让大家觉得声音听起来不是很顺畅。也很谢谢一些网友给我一些建议跟指教，那我有尽量去想办法改善这个问题点。好，那接下来看一个东西。有网友说要不要帮我分享？这个我尊重，其实我不是叫卖会。如果你觉得我的影片值得让你分享，那我也谢谢你，你帮我把这影片分享出去给更多的人。好，怡婷叫我把麦克风可以更近一些。好，这个可能是我怕挡到一些画面，我不知道这样是否更好一些。这样声音应该比较大一些了吧？当你听到我的声音，应该会有delay到30秒，因为在做直播的时候，真正的影像跟时间会有落差，大概30秒的时间。那也可能是我刚刚声音比较朝向下，所以让你听声音有比较小、比较模糊一些。
好，那我再跟各位再讲下一个东西。既然做那么多东西，那各位你是不是很想要知道，到底网络上面的人对你的商品或者对你这个产业的东西的口碑如何？你想知道他对食衣住行娱乐这几项领域网友到底的评价是怎么样？他看好哪一项商品，喜欢哪一些东西，或者对哪些有所谓负面的评价？那为什么他会有这种负面评价的情绪或者观感？你或许可以从以下我做这个网站来得知哈。这有个叫做那个 OP View， 这是我自己在 study 一些内容的时候也会经常看的一个网站。它本身它非常注重就是社群的口碑行销的一个资料库。那因此我也把它提供给业者或者给学员做一些不错的口碑行销一个参考案例之一。好，那我再讨论到下一个。因为上次第一次、第二次的时候，有人就说我不要像硬邦邦的在上课。那其实我不是说硬邦邦跟各位上课，只是以一个分享心态，把一些资讯提供给大家。那各位如果有刚刚所讲的内容，或者你自己有什么问题，我也欢迎你可以在底下直接问。那就我所知道，我就回应给各位，好不好？好，另外一个就是 Similarweb， 这也是上次跟各位介绍同业 MDC 他们自己代理的服务。那我自己也常用 Similarweb 来得知我的客户，甚至我的客户他的本身的竞争对手或他同业一些相关的资讯。那这也辅助我得到不少一些原本以为不知道的一些数据跟情况。那当然一个很重要的点就是可以借由这个网站，让你自己也让我或者我在辅导业者的时候知道说，其实自己的网络上的流量大部分来自于直接输入网址直接找到网站而来的呢，还是靠搜寻引擎而来的，甚至是靠社群网站推荐分享而来的人。这个可以辅助你去了解说，到底你的客户你当初所投入广告行销费用，它的回应跟它的效果是如何，这是可以做一个不错的参考点的来源。好，我再跟各位再分享下一个。好，还有一个叫做socialbankers.com， 这个呢是全球有关于那个社群网站一些统计数据的分析的来源之一。它是一个国外网站哈，它几乎囊括了不少的领域的国家别跟产业别。那这也是一个不错的社群网站分析的来源之一。还有一个不错的机制叫 comscore，comscore.com。好，这个 comscore 它本身也是提供不少有关网际网络行销的数据分析跟行为模式，还有一些知识性的分享。这也请各位能够多去里面去 study 一些内容出来。那在今天呢，我会小小的建议各位，如果你没有在从事所谓的跨境电商，如果一些收款，除了大家都知道，去年 PayPal 它已经跟玉山银行合作，那希望能够做代收代付的工作。那我所知道今年开始，它已经系统上面已经不接受台湾的卖方接受台湾的买家做交易。我再说一次台湾的卖方跟台湾的买方直接做交易，他可以接受你去接受国外的订单，或者你付给国外的订单。这是法律问题呢，还是财税问题，还是政治问题，我不清楚。那我现在只能跟各位说，这个东西似乎在国内很多之前都喜欢用让业者去用信用卡刷卡 PayPal 机制已经断了，反而现在很多国内不错的第三方支付，红蓝绿三家公司，红就是弘洋，蓝星，那绿就是绿界，也衍生现在目前这2年最夯的支付那个欧付宝等这些相关的第三方支付的机制越来越多。那当然什么付费最好，取决于你是采取什么方法。倒是有个国外的朋友介绍我一个不错的机制，各位或许可以参考看看。它就是你可以直接去从线上去申请国外的你可以从线上直接申请美国的银行账户，意思就好像你这个本人到美国去申请一个真正的美国银行的账户，但它不是给你存折本，你存折本完完全全做网络化、虚拟化，
它只有给你一张金融卡，那张金融卡就可以让你真正的就像你一般的金融卡可以去刷卡，可以应该说类似 debit 卡，就是我们叫做现金卡或者是金融卡，你可以去消费，你也可以去提领钱。这是一个，如果你是做小额的机制的话，这个功能是一个不错的机制，可以提供给各位做参考。好，我们再走下一个。好 ，OK。特助特别告诉我说，我的时间快差不多了哈，所以慢慢的把后面讲完。我想大概如果在线上收听的话，也请各位回馈给我一下，就是说这样每周一次的频率会不会太少？第一个，第二个就是说每次30分钟的时间会不会太少，或者太多等等。那我希望能够由网友给我的意见，我在做这方面的调整内容，甚至时间的长短，还有就是说我考虑到不同的时段用不同来做播报专业性的东西，我个人只 focus 在网络行销这相关的领域去跟各位做分享。那当然就如同上所说的，现在目前数位社团也差不多了，那接下来我希望能够邀请各种不同领域的人来参加。那像目前应该是跟女性的美容保养有关系的节目会先开。那所以如果你有商品或者你有些不错知识资讯的东西想要去跟网友分享，那可以请你跟我们联络。那我这边会请主持人跟你做接洽，当然不是我我不擅长这些东西，我不会去我不会碰这些东西，但会以专业人士来去做一些专访，一系列的下去。那这个预计大家如果说可行的话，应该是4月20号之后，然后希望是每天一档，大概8点到9点的时间，就每天一档会一直持续的播出。那只针对女性化妆品相关、保养品等相关的商品会下去。然后第二个频道应该跟宠物有关系的，宠物的专属频道，跟业者会合作，提供跟宠物饲养或者专业的辅导有关系的内容，也会在这边去直接播出。那当然就如同上次跟各位所说的，除了在这个频道去做直播之外，我们也会分享到其他不同的直播平台上面去做分享。换句话说，频道的多广应该会越来越多，而且我们也希望能够越来越多元化。我个人是几乎把这个直播把它当做下一个事业的一个重点来看它。那当然技术问题我觉得没什么太大的挑战性，反倒是商业模式是我比较 care 的问题，这也是我自己在内部一直在加强的地方。那因为今天做直播的时候，我们另外一位小编他今天连续请假一个礼拜10天去法国玩，所以一些事前的工作我们准备会有点稍微仓促一点点。那还好我们的虚拟摄影棚，像各位所看到后面这些东西跟剪辑东西，我也慢慢会让它上轨道，这是我自己希望能够一直努力加强的部分，也希望你给我一些回馈。好，那讲了这么多，最后一个，我在这边是希望能够呼吁，如果您有不错的主持人，不错主持人或是节目企划的人，如果可以去引进给我的话，也欢迎你私下跟我联络，或者在我们网络电视台私密给我们小编他们。那我希望把这部分的人才跟节目可以越做越好，越做越大。那我今天的小小分享就到这边，如果没有什么问题的话，我今天一样准时准时吧，也准时在这边做个结束因为时间我们都不希望超过太久。那因为我不要花太多时间去讲这边一样东西，那希望所讲的东西就是对听的人看的人就有所帮助。好，那今天我就分享到这边，谢谢各位，谢谢。